iPad 的魅力可以说真的是非常大，就连亿万富翁维京集团的老板理查·布兰森，他都迷上了这个轻巧便利的新玩意儿。现在他甚至还为 iPad 推出了专门的电子杂志，他还亲身上街头打广告。 这个身上裹满报纸、躺在纽约苹果旗舰店前的，可不是什么街头流浪汉，他是拥有亿万身价的维京集团老板理查·布兰森。老是喜欢自己出马的理查，这次是为了女儿主导的 iPad 杂志 Project 代言。创刊号找来的封面人物是奥斯卡影帝杰夫·布里吉。杂志充分利用 iPad 的高容量，收录了长达4个小时的影音专访。 另外，随时可以上网的特性，也让杂志的内容可以不断更新。The cover of the magazine comes alive. The inside feature comes alive. It just suddenly, I think, makes conventional magazines thoroughly boring. 这本 Project 将会和媒体大亨梅朵所推出的电子杂志 Daily 互相竞争。目前预计的售价是2.99美元，也就是不到台币100元。